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我现在站的地方是芦洲忠义庙。芦洲忠义庙是我们芦洲长安街这边很热闹的一个地方啊，一个庙宇。芦洲忠义庙的对面是芦洲区农会。长安街108巷有一家新的早餐店，就在明天早上就要开幕了。明天早上6点，你就可以过来这边，所有的早餐都打9折。这里是麦当劳，就刚好在麦当劳的对面巷子里面，延平派出所的对面。从麦当劳走进来这一条巷子，经过了这个是忠义庙的侧边，这里就是延平派出所。我们这一家早餐店就是在延平派出所的正对面。明天早上6点开始营业，希望各位家长带小朋友来。我们是很精致很卫生，我们叫做早稻田，早稻田早餐店，欢迎各位的光临。早稻田10月9日隆重开幕，开幕期间我们一律打9折。很好找啊，就是在这个延平派出所的正对面，欢迎光临。芦洲地方记者詹义正报道。